暌违五年，天王张学友九月八号在武汉开演唱会，现场开唱《一路上有你》，让广大歌迷听得陶醉。而张学友也不改幽默态度和粉丝互动。共你醉过中国的水好，但我发觉心里不能没有。现场经典歌曲串烧，还有这首情歌，磁性嗓音让大家大饱耳福。不过张学友八月在大马开唱，一度头晕跌坐在地，疑似是内耳不平衡梅尼耳氏症，让大批粉丝十分担心。不过这回张学友在武汉演唱会精神满满，让现场观众深受触动，眼眶泛泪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